我从2018年开始学习Fabric 区块链技术，那个时候还除了官方文档，还没有太多的学习资料。但是 Fabric 的官方文档更新速度比较快，我就很难跟上它的更新速度。相信很多开发者也和我有类似的经历。所以为了让更多的开发者去阅读官方文档，我就决定为官方文档的翻译做出一些贡献。文档翻译是一个比较辛苦的工作，对我来说，翻译一篇文章大概需要2个小时左右。对一些比较长的文档来说，可能需要更长的时间。然后我们还需要一些其他志愿者来审核，之后才能上传。Fabric 的官方文档特别长，而且版本更新迭代的速度特别快，因此我们决定翻译第一个长期支持版本1.4.2。所以我们偶尔也会收到一些读者的抱怨，说我们翻译的版本太老了。现在我们完成了1.4.2的翻译，同时2.0的翻译也即将翻译完毕。未来我们将继续更新并维护翻译文档。翻译文档的过程其实也是一个学习的过程。我从2019年开始参与了1.2到2.0的文档翻译，所以对整个文档是比较熟悉的。虽然有些 Fabric 的特性我在工作中没有使用过，但是我很熟悉它们的基本原理和使用方法，所以我很顺利地通过了 CHFA 的考试，并得到了 CHFA 证书。同时在文档翻译方面的贡献也得到了社区朋友的认可和支持，所以被选举为 TWTC 2021年联席组长。我们很多人都来自 Fabric 开源社区。我们专注于 Fabric 技术分享以及文档的贡献。当然，每个人的精力都是有限的，不能把所有的事情做得都很细致。例如，我们的文档翻译落后于英文文档，我们的翻译也会有一些错误。我们希望能有更多的志愿者加入进来。在这里，不仅仅是文档翻译，也会有别的事情要做。在这里，你会找到志同道合的朋友一起贡献。我们翻译的 Fabric 中文文档帮助了很多新入门的 Fabric 开发者，经常会有人在我们的微信群里问中文文档的地址，也经常会有人在 GitHub 上提交错误修改，帮助我们翻译文档。另外，TWGC 每季度会发布一次贡献榜，其中有一个榜单就是翻译者贡献榜。我们会把翻译者的姓名和所在公司放在榜单上，这样也吸引了一些开发者代表他们公司参与贡献，大家都很愿意出现在榜单的前3位。